像赖品妤的绿能争议啊，那他有呛说，就是如果有证抹黑的人有证据去提告，你怎么看？哎，我跟你讲哦，这个这常常这样的，有很多东西用常识都可以理解。有什么理由一个人监视九家公司的负责人？太奇怪了。你有看他那个影片，他跌倒影片，他现在跟媒体互告。这个是这样的哦，还好有人家说有图有真相，你知道哦。像这个都有录影嘛，有应该既然现场记者这么多都有录影，就让证据去说话嘛。是不是？一定有很多。一定有很多影片可以证实嘛？那你看那影片，你觉得他是真的在？坦白讲哦，我根本连看都不想看的。为什么？哎呦啊，又不是每天不一样，假扮演员没代志啊。国民党基层批评说你有挡到那一台，跟郭台铭是那个跳梁小丑，你怎么看？我跟你讲，我们不需要去回应每一个人的话嘛。